乡亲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台湾新眼界。我是面张伟明，咱看到今日新增加这个案例是本土案例27例吼，连续12天拢是100例以下。虽然咱看到这个死亡个案有较侪是17例吼，但是咱讲这是过去一段时间，咱讲吼这个波长吼较悬的这个部分吼，所累积起来。另外，咱嘛看到讲吼，迄当阵有这个通报较慢，但是讲咱看到讲吼，这个死亡的这个部分吼是会较悬，但是咱拢免惊吓。另外，咱来看到讲吼。这个自7月13开始，是毋是会当真正来去降级了吼？指挥中心即阵就讲吼，会使吼自这个高强度的这个管制走向开放吼，这嘛，互大家较放心一寡。另外，咱真正来感谢日本啊吼，日本这个外相公布要送咱台湾113万吨疫苗要来台湾吼。咱看到讲7月7、8可能就会送到台湾。另外，咱家己买62万吨疫苗，伫咧明仔卖到台湾吼。所以咱看到讲，莫德纳即阵大家抢 AZ 是毋是大家无要做咧？但是咱看到讲，即个陈时中部长伊就讲话啦吼，市大人若无要做，就要紧开放吼，即个青少年还是讲壮年即个朋友来去做啦吼，无道理吼，疫苗现就伫遐。大家无要做安尼吼，所以爱开放着下一波，咱讲吼真正涵盖率，咱就要变较悬的。另外，咱看到讲全国疫苗注文的这平台，伫咧7月13开始，嘛要伫这个全国第9类、第10类开始来做吼。这第9类、第10类包含啥？咱看到讲第9类是19岁至这个64岁吼，这个高风险族群，甲这个罕病重大伤病啦吼。另外第10类50岁至64岁这个大人吼，统计一下，咱讲目前 AZ 和 Moderna 吼已经超过526万吨啊吼。另外咱讲7月7、8啊开始啦吼，差不多安尼加起来够175万吨，安拢总算起来，咱讲。全台湾吼，差不多有700万吨吼。在7月底，若是会当来做好势，咱讲3成注射率、涵盖率应该是无问题。另外，咱嘛爱看到讲英国这类啦吼，咱讲英国做疫苗这个部分，因为这个涵盖率吼真正真悬，面对着新型Delta病毒，有效来降低这个住院重症。死亡拢总会当有效来降低。虽然看到讲，因为这个病例啦吼，小可会来增加，但是咱头头讲的，这个数字若是降，对因的这个风险拢是会当来去降低。另外，7月19，这个咱讲吼，这个英国全面要开放啊吼，英国案例安怎来去看咱台湾吼，是要好好来注意。另外，咱讲着台北市非常重要。今仔日尤其是台北市这个本土病例上侪啦吼，占差不多一半以上，所以伫咧传染市场遮是毋是会当有效来去控制？大家嘛真关心啦吼。尤其咱看到讲今日7月7日，陈时中也好，郭文德也好，拢去时查人，为虾米咧？咱讲这个传染市场是第一天来去做全面的开放，但是人嘛真正无像过去安尼啦吼。咱讲吼降50%，啊，真正有人都唔敢去啊吼，所以这个部分咱安怎来看讲台湾的这个市场是毋是有法度得到控制啦吼？另外，咱嘛讲到今仔日开始，吼，这个台北市啦吼，嘛讲7月7开始啦吼，咱讲这个全面要来去做一寡这个普通体检，普遍来去做体检吼，但是咱讲到体检爱开这个200多万人吼，差不多爱70亿。这个吼，咱讲吼税金安尼个开落去，敢真正有效果？透过今日节目，咱做回来对话。现在要请节目顶3位来宾，第一咱要请中研院生医所兼任研究员何必雄。阿明好，观众朋友大家好。第二位咱要邀请成功病院外科主治医师刘秉琦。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第三位咱要邀请台北市医师公会常务理事周宪章。大家安，大家好。感谢3位吼，拢是咱的这个老朋友啦吼。咱即阵特别来看讲吼，这个疫情真正有得到控制，连续12天拢是这个吼100例以下，尤其今仔日这个本土案例是27例啦。咱讲3级警戒以来上少这个确诊的吼本土的这个部分。先来听指挥中心安怎来讲，这7月13可能是毋是会当来开放咧？先做来听。本土的病例是27例，那有2例境外移入，那死亡的个案有17例。那今天所跟大家新增的屏东县这个个案是15184，是跟这个都是跟这个14298他们一起在共同在6月20号泡茶华南筛查检站，他对于周遭的做筛检，那总共筛检了964人，那阴性的有961人。那阳性的有3人，那不过有2人是旧案，会先从这个离岛外岛开始先试行登记，
然后7月8号，离岛外岛开始试行预约，总共到2点的时候有834780人有来登记。关于这个7月12号以后相关的一个作为是怎么样？在怎么样的一个管制的情况之下，能够做这个相关的所谓的内用外食的这一部分做某一个程度的放宽，那是现在目前在规划的一个方向。是咱看到今仔这个数字真正互人较心安，但是咱嘛过去讲这个死亡这个案例拢是反映一段时间可能是17天进前安尼累积起来，这个死亡的这个个案真正来去看讲死亡这个发生的这个部分，可能6月甲即阵拢总有一寡这个案例啦另外咱要来讲的就是讲安怎来看这个今仔日的数字27啦有的人讲台北市即阵来去全面普胎好啊唔好啦咱透过这个英国案例，先请何教授甲咱讲一下啦就是讲真正。英国互咱看现啦看因稳不顿，因讲这个 AZ 疫苗，咱去台湾叫人污名化啦咱讲这个时代人无爱 AZ， 有困难时间大家无要做 AZ 啦看到莫德纳大家抢，但是 AZ 到底有效无效？咱先透过英国案例，甲咱观众朋友说明一下。点解英国的 AZ 的研究是较透彻一点因为因有做2种预防针，就是做辉瑞跟AZ 2种。OK。因就一直拢咧追踪，对开始每一个月拢爱看看因的抗体的阳性是偌济搁做接种率就追踪甲真好势咱即马来注意甲看一下伊甲咱讲啥物代志，我是感觉伊因为最主要的是讲。即马每一天即个人数确诊的人数搁差不多10000几个人。是。大家昨昏的媒体朋友，大家拢足紧张啊，老师，安尼敢会使？大家拢我讲无，我来研究看卖，我嘛唔知影。就是讲这个英国啦，注意用小注遐悬是安尼，搁增加遐尔啊济啊啦。因嘛无因为实在是因迄阵无咧注意甲注偌悬伊就讲安尼，逐工还搁较济人，就是敢咱即马拢咧看，一工27个人，安尼是偌济。因讲因10000几个呢，因即马要安怎？我就讲咱来注意来看一下所以即个就是英国上重要的即个这就是伊每一天的确诊的人数是。这个上低这个位就是5月初1，今年5月初1。这边就是去年的热天是。这有3个数字迄就是抗体的数字是。伊甲咱讲，即马若迄个确诊的人数加落来了后迄个抗体会慢慢下降。OK。你看对7%、6%变4.4%。是。然后呢，即马秋天的时阵 ，Alpha 出现，Alpha 来，就一个大波。它12月的时阵就开始做预防针。是。即马就开始就慢慢一直落来。一讲其实人搁足济，但是就一直落来到5月初1。迄阵5月初1的时阵，一天嘛是还有差不多1000几个人、2000几个人。是。但是假如没有 Delta 的话，伊可能就一直落去啊，就一直落去。点解迄阵Delta 出现？几礼拜前我有互恁看 Delta 差不多离不到1成，就是几趴而已。是。5月初1的时阵，到对5月底的时阵，70%。全部拢互伊食去安尼。就是拢全，所以这个是 Delta。是。即摆咱就来看讲，但是英国因做真侪研究啦因就一直去看讲即个抗体的阳性率，伊迄就是安尼个就是有点普筛的意思，但是是看抗体。即个抗体伊就做正月18，2月11，3月14，就是一个14%、25%、54%。是。即摆咱就甲讲，即摆咱知影讲点迄阵注意防针比例无遐悬。我就讲14天以前，因为会贡献迄天的抗体，应该14天以前还有拍才会使。OK。14天以前预防针的注射率2%、11%、30%，所以这个减济，这就是啥？这就是咱推估出来自然感染的，就是讲就是这个人。但是真趣味的是讲确诊的人数一定拢远远少于抗体的人数。是啥物意思？就是讲真侪人他为了这个病毒了伊可能就真轻的
镜头，还是拢无镜头，啊就好起来，是，啊但是有产生抗体，啊就是啥物，就敢若注一个预防下。是，就是你讲哦，轻症也好，无镜头也好，伊自然感染，就亲像做过预防针。所以咱过去咧讲吼，咱的涵盖率来偌济，咱拢无算到这个轻症啊，拢无算到嘿吼。所以咱即摆来个看吼，所以这是3月的代志，啊即摆对5月开始，即摆因为咱来分2边看，这个是 alpha， 啊这个是 delta， 啊即摆就讲。点么食的时阵，应该迄阵有66%的抗体阳性率，啊对 alpha 是绰绰有余 ，alpha 就一直落来，一直落来。但是 delta 出现了66%，歹势无够，伊就一直起哩。起哩讲吼，7月初1的时阵，咱个估算，伊迄阵是预防针注到67%，但是咱个估算一下，应该有80%，还是以上。咱即摆讲的这个拍数，拢是。大人尔，囡仔拢无算，就是讲16岁的囡仔拢无算。但是你即马想讲，因16岁以下的囡仔，人嘛是有传染着啊。伊英国的资料显示讲吼 ，Delta 跟 Alpha 拢传染真侪囡仔，甲少年人，所以咱来注意即个代志。意思讲，迄毋是讲因无爱囡仔，毋是讲即个病毒爱囡仔，是即个病毒你若无抗体，伊就爱你。哦。最重要，所以即马这老人住家的下料，伊拢都没有生病，就是讲虽然这人数真多，但是去病院的人少，无增加，真侪一点点啊。啊，你讲啊，这个数字，安尼敢会信？咱来看看会信也袂信。是。伊吼每一工采检的数目，这是100万。OK。所以一工差不多100万。咧做体检安尼吼。嘿，啊，这阳性率点么食的时阵，你看点么食的时阵，阳性率差不多23%开始的时阵，啊，但是即马这是2%以下。哇，差得济。就是意思就是讲安尼有够啦，你并无讲吼漏了真济啦。OK。所以这个数字是会当就是会当相信，会当相信的。啊，即摆就讲，虽然讲60%是几十%、80%，但是咱来看，上重要的就是讲，这是年岁，顶头这是年岁，甲这是65岁，啊，这是100%。你看65岁以上的，差不多，这是伊的市区，吼 ，Wales， North Island， 吼，啊，这 England， 拢嘛是65岁以上，将近100%。拢差不多有做过预防针啦，吼。所以。这是真重要的代志，就是讲吼，你甲上高风险的人吼，甲保护起来了后，你安怎传拢无要紧。OK。啊，即摆咱台湾人，咱来看咱台湾，就是讲吼，咱当然咱台湾真幸福啦吼。对旧年甲即摆咱拢无啥物疫情，然后就是有一点啊啦，咱过去吼一点啊，当然嘛是有死一寡人啊，大家嘛是真唔甘吼。但是整体咱来看全世界，来跟来看家己的时，咱的这个疫情吼，就敢若没有疫情共款啦。啊，即摆就是讲，知影讲吼，这个数字甲咱讲啥，66%，对 Alpha 有够，但是对 Delta 无够。对 Delta 一定要80%以上，80%我感觉这还阁是低估，因为伊吼一直悬起，啊，阁囡仔嘛是有贡献，所以咱即摆来想讲，啊，咱台湾即摆咱大家拢咧想讲，啊，即摆7月12会当解封未？这是一项代志。另外一项代志就是讲，啊，咱国门当时会开，这2个要分开讲啊。即摆是安怎？咱即摆3级能不能解？因为咱有一个 Delta 入来，即摆互咱控制甲差不多啊。一个 Alpha 入来，你问我讲控制甲差不多啊啦，因为应该是袂歹。其实伊点个漫画，点个迄个网架遐吼，迄是传染是蛮多的。点个一遍安尼吼，差不多上尾也是1000人有9个人传染着，迄是确诊。即马就甲你讲，咱若去做一个抗体阳性率的时，一定比迄个较悬，可能是看是1:3、1:4，吼。啊，但是咱若做得较好，可能是1:2，迄是上少，一定是 double 啦，吼，就是讲传染的人是会比这个较济一点嘛。但是即马就是讲，咱心肝知影讲吼，群体免疫吼，还个80%以上，咱才会当抵挡的Delta。
Delta 随时会入来啊，对不？人逐工拢会来啊，所以咱当时会当卖共关14天。OK。好，这是真重要一个指标啦，就是讲这个7月12吼，解封是一个重点，但是咱的这个国门，咱讲当时安怎开？这两个爱分开讲啊。我是当年7月12的时阵，伊即马大家讲要去清零什么？你若有，就是说你若旧年这个时阵，你要来清零，我一点仔都无意见。有影，咱来讲吼，过去迄当阵吼50几天，迄当阵本土咱讲加零有50几天的这个吼，咱讲好记录了后。这个意义甲即阵要开放的这个清零的意义是完全无共款，因为咱已经大规模进行着，可能伫咧网架探甲全部的这个吼，可能湘北市，甚至搁这个中南部这个县市，所以非常无共款啦吼。非常无共款，但是咱即马搁有一个艺苗，互咱咱爱来注意讲，咱来提升吼咱的全体的免疫，爱来安怎来注意风险吼，安怎来提升，安怎来开源吼，那互咱。这个预防下一定拢会做到的，大家讲一定拢会做到，但是时间当时真重要。时间当时真重要。你慢慢来做到明年嘛是共款啊，你就国门关到明年，你袂安尼啊？可能挡袂掉啦。挡袂掉，你规，所以咱爱想办法，爱花咱的精神来想看，要安怎提升咱的免疫力。啊，伊即马一直咧归零，即马你吹出来遐个人，我看大部分吼，无意义，拢嘛无镜头的啦，啊人好啦吼，伊点要食，你若无镜头，你就卖惯你啊。OK， 所以咱好好来看吼，譬如讲第一个，咱看到咱家己买预防针甲日本送，这个部分咱头都嘛讲着吼，即阵是 Moderna 比 AZ 疫苗较济，但是若是搁加这175万单吼，其实咱的这个吼总数差不多已经700万了吼。但是咱看讲过去有一段时间，咱拢无讲这个疫苗吼，可能甲这个死亡有关系，咱拢讲伊是时间上，但是大家惊去做迄个心态就有啊啦吼。所以即阵咱来讲着涵盖率的这部分，头拄我嘛讲过啊吼，若是700万安尼去甲算起来，差不多嘛3成的这个比例，咱先请到这个刘医师啦吼，你来去看讲吼，新光病院伫咧咱讲吼，这个科教馆遐去注射这个现象，来去看咱讲吼，这个比例吼，头拄啊何教授讲吼，差不多爱8成第一当下吼，啊其实咱有这种因素，第一个是咱疫苗到货这个速度，啊另外就是咱讲吼，啊咱有 AZ， 还是讲这个 Moderna， 大家咧竞的时阵都出现问题。今仔日咱讲吼，这个注文平台系统，伊可讲啊，可能后摆一礼拜干那一个品牌，这会造成什么影响呢？拄啊好，伫即个科教馆，伫注 AZ 甲注 Moderna 两场我拢有去过。伫 AZ 一开始的第一天，其实要注射的这个人数，个报道率拢真正足悬的。一直自到迄礼拜的尾流啊，超一天人数减半以外，连报道率都减要3成。OK， 哇，迄是差足济。到即摆Moderna当然即摆一天可能拢有100几个人，一线啦吼，一线。阮一届是开6线吼，一线才有100几个人的即个来注文吼。啊，问题是即摆今日来看，嘛才有1成的人无来报道。当然来报道有可能做侪原因的啦吼，有当时伊可能因为伊伫名单内底，毋过有可能伊早就做过啊。啊，因为名单伊即摆一个名单来，阮病院就全部甲按照名单就全部挂号落去。啊，有可能已经去别个所在有做过，还是名单伫迄个塔做伙吼共款啊，有可能进前就已经拢做过啊，啊就无来。还是讲伊今日拄啊好，吼身体无爽快，可能就无来。不过今日看起来嘛，差不多有1成左右的人无来报道。OK。啊，当然对阮即摆来讲，是毋是7月12会当开放？除了即个确诊的人数会当降低以外，吼，拄则何老师嘛有讲，主要是即个注射即涵盖率一定要到一个程度啦。是。涵盖率虽然即摆来讲，指挥中心无讲到底是要2成还是3成，伊也无一个确定的答案。不过照阮来看，上无一定要有2成啦吼。啊，这2成是对2成其实最重要的。对2成。对年会这年龄层。嘿，无对。你若讲一开始像咱 AZ 迄阵一开始开放落去，大部分注射拢是1类到3类的。OK。哦，1类到3类的是咱这医护人员，咱这政府官员，这可能年会无讲真正做大的这人。到后壁较真正有这75岁以上的，吼85岁以上的，所以这个人的部分是就真正是较重要。哦，这个部分你也到无一定的涵盖率，就变做讲你即摆开放落去，有可能这个人嘛是存在风险啦。是，吼啊，当然讲这个轻症甲无镜头的部分，有可能伊无一定讲会真正造成啥物大问题。吼，问题是今伊这个人也死过拖，哦，拖登去或者75岁、65岁以上的，啊，这有可能就变一个死亡率的高风险。是，哦，当然以即马来讲，因为咱即马医疗容量有救起来，哦，真正确实真正染病
无一定讲像一开始咱爆发的初期安尼，哦，可能医疗量能无到真正对交来，所以有可能一寡救会倒来，啊，就迄阵就无法度，就只好怎去落去吼。啊，所以一般来讲，我嘛是希望讲。即个65岁也是高风险的部分，会当开较紧的，甚至你互开到这类的人，来进来住，哦，因为你进来住，其实你互这少年的，哦，这较经济主要做经济活动的人，伊开当出去工作啊，哦，啊，你若讲真正涵盖到一定的程度，就像何老师讲的，你上计着。你有可能是一个轻症，那一个感冒尔。是。啊，上无你看你英国伊敢开放就是，虽然你要不要Delta起来，伊伫即个有镜头的保护率可能较6成外，要7成。问题伊伫即个大院的，哦，需要大院重症的保护率有到9成以上啊。哦，所以你看伊死亡率无因为讲Delta变遮悬，后壁遮尾流冲起来，伊怎变做死亡率嘛悬起来。哦，所以伊嘛是因为安尼伊较敢开放。是，所以咱看到讲吼，其实啊吼。这个时阵是真关键的，这个时阵，尤其这阵是这个热人吼，热天的时阵，咱若讲吼，等到反秋天的时阵，疫苗这个覆盖率无悬的话，来到秋冬的这个时阵，可能疫情才吼会大爆发啦吼。咱过来请教周医师啦吼，安怎来去讲？咱这阵会当控制到27例，咱嘛要拼这个疫苗这个速度。啊，若是讲吼，这个热人无控制好势，咱讲新的一波是毋是伫秋天了后，寒人的这个时阵，真正会大爆发？你感觉是安尼无？理论上吼，咱伫咧迄个秋冬的时阵吼，咱过去拢有一寡迄个叫做流行性感冒啦，吼，啊，搁一寡病毒较侪啦吼。但是在即个旧年即个时间吼，因为大家吼拢有真好的即个吼 NPI 啦吼，然后戴喙安啦吼，啊洗手啦，啊有真好的迄个卫生习惯吼。结果呢，吼，我是疫苗界迄个开业医生嘛，吼，所以我每年啦，吼，伫迄个秋冬的时阵，吼，即冬天的时阵，吼，拢看真侪即个吼，流行性感冒的患者，吼，啊，阮去做迄个流行性感冒的采检的时阵，吼，阳性率嘛是真悬，吼，啊，即个咱的迄个CDC 嘛有发互咱一寡公费的迄个做克流感，吼，就是讲咱若有即款镜头会使互伊食啦，吼，但是我吼，即个冬天吼，我即个公费的吼。分无半粒就出去吼，就是讲吼，即个冬天吼，即个流行感冒吼，因为咱的国民的素质真好，有配合即个 NPI 吼。其实讲起来吼，已经即年吼，啊个因为加上有做一寡预防针，然后我嘛是有人做即个流感预防针吼，是。我问我的同业嘛，嘛真少看到啦吼。啊，当然有诶是有诶人是有一寡迄个伫咧病院内底有发现嘛。我嘛是一直惊讲吼，即个流行性感冒呐，即经吼开始诶时阵，啊，甲即个吼，咱的即个 COVID-19 是毋是会难做伙吼？咱是真惊即个代志啦吼。但是咱即个国民吼，差不多1年外来，大家拢做了真好啦吼。啊，加上讲吼，咱伫咧秋冬诶时阵吼，可能吼一寡流行性感冒诶迄个预防针吼，咱嘛是。也可以开始也鼓励咱的迄个吼民众来做啦吼，安尼吼可能来讲吼，咱也是要专心来对付这个吼 COVID-19。OK。因为头拄吼，咱主持人讲得真好吼，咱讲吼7月12、13吼，咱也是做解封咧。咱解封就是像英国安尼吼，喙安边大出去乱说拢无要紧吼，咱是要降级的吼。啊，大家吼唔好想讲吼哦，迄期望伤悬讲哦，因为咱降级到若是讲第2级，嘛是讲你迄个室内吼。超过100个集会是会使嘛？啊，7月是500，啊，即摆咱迄马祖若要讲去迄个绕境，嘛是无法度啊吼。所以咱的迄个期望吼是可能爱互咱的观众朋友吼，咱的迄个民众知影讲吼，咱即摆是一步一步吼。上重要是头拄仔吼2位拢有讲到啦，就是这预防针爱甲做好势啊吼。啊，因为这预防针吼头拄嘛咧讲会晓有真济吼，真个长辈啦，因看到讲吼啊，有人有迄个过身的迄个现象吼，但是咱嘛袂使怪伊啦。啊，阮一直咧想讲吼，古早吼，咱即个做即个吼流行性感冒预防针吼，咱吼有诶人是袂使做诶，比如讲6个月以下婴儿啊，伊是袂使做诶，吼，伊是袂使做诶。啊，但是咱甲谁做咧？甲伊诶是大人做 ，OK， 因为照顾伊，保护伊啦吼。嘿对，啊，若讲咱遮诶中者吼，咱遮诶是大人吼，因若讲无爱做诶时阵吼。啊，其实咱若讲 A G 迄个咱较无人要做，啊，照顾伊诶人，咱就无爱甲做者。看好啦吼。嘿，啊，咱这爱靠一个春秋啦吼，莫讲安尼讲，你惊讲哦，你共做吼，你就是好心肝吼。其实吼，
咱点啊，要做这个代志，要有一寡春秋啥喏，因为古早吼，咱迄个吼就是讲吼大规模，伊吼就是去做迄个吼违法是有企图吼，有一个计划吼，去做迄个无应该做的，无轮到伊的人。啊，比如阮伫迄个诊所咧工作，啊，我剩1、2支，啊，无人来，吼，啊对毋对？啊，即摆是真一人要预约嘛，吼，啊，但是我嘛是想讲吼，你这个少年的来预约，啊，当然我甲你做是做伫国民身上吼，嘛是吼是这种贡献是无毋对啦吼。但是我就想讲，哇，你老伙仔无爱做，啊，甲你顾遐吼，啊有一寡外籍的咧甲你照顾遐，啊，无应该甲做吗？啊，遐个人有时啊会出去乱说啊，转来甲染着，啊是迄个老大人若无爱做，啊，遮个人若甲照顾的人做，敢若讲头拄仔咱讲的讲吼，少年人吼，咱若去做伫个外口转来时，咱要去甲咱长辈吼斗阵的时阵吼，像阮即马吼，阮即个高校风险的即个行业啊，我已经吼伫咧厝的吼，到阮厝内人吼，我已经差不多个月毋捌做伙食饭啊，我拢吼旁会去边仔食，吼啊若转去看阮的爸母，迄个年纪较大的时阵吼，我拢伫遐拢带喙烟吼，啊，停留毋敢偌久，啊，小可看一下，吼，啊嘛毋敢伫遐甲因食饭先吼。所以吼，咱拢真期望讲吼，咱即马吼，甲即个咱国内吼，即马即个咱的倒来遮吼，一寡吼，啊，佫有一寡懒懒散散的迄病例吼，甲吹出来，甲放起来，啊，上重要吼，也是。上重要也是爱做这个疫苗啦。是。咱才有可能讲吼，恢复发展甲以前共款。咱毋讲到即马，咱就要想讲哦啊，英国安怎吼？咱敢若期望讲，咱的7月12以后，就要讲安那免带喙炎，迄是无可能的代志吼。因为咱的这个疫苗吼，差不多安尼做起来吼，即阵差不多10%外啦吼。若是到这个7月12，可能嘛也无到这个2成这个部分吼。咱头拄讲的上济爱到8成。另外，咱头拄嘛讲着吼，这个市场台北市遮压会来压袂。然后其实咱看来讲吼，7月初互人较惊吓的这个部分吼，迄当阵吼逼出着这个传染市场较侪这个案例啦吼，咱看到这个是部分啦吼。另外吼，今仔看到7月初5、7月初6，拢是即阵也是0啦吼，所以咱看到好你家才是进前有一寡这个案例，这个案底啦吼，即阵拢甲清出来。吼，咱讲今仔会当来复工，但是咱讲7月初8，伫咧吼3市遮吼，拢讲爱来专员搁做一届这个 PCR 这个部分，但是咱讲吼，这个复市了后啦吼，爱有啥物款的这个准备吼，其实有6大政策，咱先做来看。关南市场休市3天了后，初6复市，为副部长陈时中联合前进指挥所指挥官王必胜甲台北市副市长黄珊珊共同视察防疫状况。陈时中表示，即马反啊真辛苦，生意受到真大影响，一定爱强调的。生意也受到很大的影响。那不过真的要拜托哈大家哈，一定要撑住，那建制的一定会越来越好。现在在周边的不管它的一个采检看起来这阳性的比例也越来越低，加上适当的管理，那我相信这个疫情下来，大家生意也愈来愈好。关南市场复市了后，人流降载，初8也伫关南市场6楼大规模体检 PCR， 初6、初7是伫双园国中。有些摊商没有来的，来不及来筛检，今天、明天都还可以筛检。那8号可以在这边做大规模筛检，至少8号以后的 PCR 才能进出。那接下来就是昨天有跟警长讨论，15号以后会用疫苗的证明进出。陈市长离开了后，开完防疫会议的台北市长郭文德也来到关南市场，两个人一前一后无拄着面。关南市场主治会长林胜东也强调，市场静置3天了后，拢是清气的，无病毒，希望消费者会当来关南市场。无生理，大家拢早收，这拢早收的啦。这毋是方的，这种早收的啦。无生理也有人买来啊。无生理就买来啊。针对搬运工等人流管控，关南市场主题会采取分层分流，各以制和蓄水来辨识，万有情况拢会当加速掌控甲应变。工作人员也严格执行挂吹安甲面搭，降低人流甲动线分流，落实健康监督。记者综合报道。是咱看来讲，台北市即阵的这做法有真侪种讨论有人咧讲过去这个台北市农产分销公司遮确实有这个案例，但是你尾讲到这个好林街也好，永春市场也好，还是讲这个咱讲南机场遮这个国民主体也好啦，其实你就是咧抄过去的这个个案互大家制作惊吓。你搁讲要做啥？你搁讲要这个7月初7开始啦专门来去做7间病院联医来去做 PCR 免钱的这个部分头拄这个何教授已经用这个英国案例，甲咱证明讲，其实咱的这个感染的这个数阳性率拢是假伊安尼做是毋是无必要的？继续去请教何教授。伊安尼做，
伊会讲公告讲伊要安尼做，啊，人要去做唔去做嘛是人的自由啦。是，我是感觉这毋是一个真有效的一个政策啦吼。啊，是200多万的这个市民朋友，安尼开70亿，一个人3500、4000。人无一定会去啊。人无一定，但是足侪人咧抢呢。足侪人咧抢。啊，人若爱知影讲，伊会知影讲，伊家己的迄个镜头传染的程度嘛是 OK 啊。去，但是我感觉上重要，其实做一个吼抗体的一个检验吼，敢若较有意义啦。你讲抗体就是伊治过病啊，有这个抗体。对，因为就是拄啊，咱看这英国的资料吼，其实。你若传染过了，就一定有抗体，吼，啊，咱就差不多就知影。我拄啊，毋是讲网咖，咱对确诊的人数，咱知影讲1000人有9个人，是。但是你若去做抗体的时阵，可能1000人有18个人，可能有1000人有32个人，吼，就是 double 可能个甚至3倍，triple 还是4倍安尼吼，这真可能，真有可能，差不多美国、英国拢有4倍啦。但做甲袂歹的时阵，做甲真开始的时阵是20倍哦，开始拢无办法甲你确诊出来的时阵有20倍管。所以咱若知影这感觉是敢若有一点仔较重要，咱就知影讲哦，咱即马遮的人差不多是虾米款的讲。代志啊，但是你即马要去找遐个病毒，一定是真少啦。因为你去做遮，你准备吼，真侪人会当做 PCR， 这个真重要，就是讲后摆遮个无镜头的人，伊若开始传染，差不多拢大家拢无镜头，即马一定会挡到一个有镜头的，就是一个老人还是破病的人，伊有镜头一来的时阵，你就卖甲伊。你就马上就要给他诊断，安尼你就知影，那你就登去找一个，就很简单可以处理。因为咱嘛是靠讲吼，真侪拢是靠讲，这医疗院所真敏感吼，对有镜头的人，你定来看，即马咱看这迄个流行爆发的时，有一个有镜头的人去一个病院，搁登去，搁去一个病院，搁登去3、4遍，啊，搁拢无甲检验出来，对不？所以迄是。医疗院所，敏感度无高，所以你若要提升吼，这医生就是基层医生的敏感度，我都无问题啊。基层啊，譬如讲诊所嘛，好啦，唔免一定到这个病院吼，咱搁请教这个刘医师啦吼。虽然这个病院台北市真正真重视病院啦吼，过去咧注意方式嘛是先考虑病院，啊尾也是这个周医师因吼一寡这个医师伫遐走总吼，先来讲到。7间病院，尤其是这个联医的这个部分吼，因的量能敢有法度啦吼，真正就是讲哦，大家看讲哇，这是应该是袂歹的政策哦。若是讲要走向清零，但是清零讲真正有必要咧。清零吼，即摆是安尼啊，你全台湾即摆大家县市拢有零星的个案啦吼。你要清零，你讲台北市清零可能嘛无够。哦，你即摆现主是我即摆全台北市。伫今仔日这2天，咱甲全部200几万人掠出来验讲好，完全拢无啊。你若知影讲过3天有一个新北市的走过来这边甲你传染，你嘛毋知影。哦，当然一直伊袂歹，就是讲，你若想要验，你就免去通过多侪关的，也是一定要去看过医生，医生判断你有需要验无，可以当甲你验。你只要想要验，我就提供互你验。问题是这可能要有考虑其他方向啦吼。第一个就是是毋是会造成一寡医疗能力的浪费啦吼。第一个就是咱。伊即嘛无限台北市民，所以其他的县市当然咱无可能讲一个足无聊的为高雄市半工钟来台北市验啦吼。不过周边遮的县市是毋是有可能就有一寡人伊想讲，我都来验看卖啊咧，我嘛毋知要对验，我就干脆来验看卖啊。吼，第二个就是有一寡人伊是逐工拢家己惊讲家己会得的，吼，啊你这个验的过程中，你是毋是去限制讲，你也验一届？验一届，哦，过偌久你开咱验第2届，你并无做这个做这个代志嘛，吼。另外一个就是，咱拢知影 PCR 虽然算作准的吼，不过你也讲伫感染的初期，病毒数足少的，有可能检查是无的啊吼。所以这就变做讲，是毋是会造成一寡有的人伊讲我已经去验过这个 PCR， 我验过啊阴性的，所以我应该是无问题。伊就甲你放松去啊，吼。啊，过来就是伫这个量能的部分啊，量能虽然讲即马伊卡叔讲认为讲，咱整体来看应该是有够，问题是你即马有够。是毋是要甲这资源摕来用伫这个所在，还是讲咱卡叔讲啊，伫这个社区你去设一寡体检站，吼，
效益什么较好，这可能需要思考啦吼。是，所以咱看到讲吼，其实台北市爱想的真济啦吼。咱看到讲吼，一开始6月23的时阵，叫伊大规模伫咧宽南市场、台北农产分销公司遮做 PCR 讲成本真悬，但是这个时阵讲吼，7月初7开始，7间病院全台北市民，甚至讲无包含伫咧吼台北市的这人，可能这个家人也好啊，新北市你拢会使吼来去做一寡这个 PCR 吼，成本的问题伊过去考虑到啊，但是即阵佫无咧考虑啊吼，啊伊要变啥物吼，其实大家真犹豫啦吼，啊咱嘛看到讲吼，到底是毋是会当透过这个血清的这个疫调，血清就是讲你已经吼得过这个病啊，你有一寡这个抗体伫咧啦吼，啊是讲吼精准的这个吼抗体来去阻断这个病毒。继续咱佫请教周医师啦吼，台北市即阵吼。案例数吼虽然还佫有10几啦吼，但是咱讲已经感觉真低吼，到底是要安尼清零啊加开成本的吗？是我先来补充一下，头拄仔迄个讲要做免费 PCR 这吼，阮听到吼，迄讲伊像昨伊宣布了吼，阮是真切心啦。切心。嘿，因为是安怎讲咧吼？伫个吼旧年开始疫情开始的时阵吼，迄阵就真紧张嘛，因为即款镜头大家毋捌看过吼，啊，毋是讲啊你医生看讲伊啥物镜头都会使抓出来嘛吼，嘛是爱做这检查，所以指挥中心伊有定一个规则，讲吼，伊若是去倒去佚佗转来吼，啊有啥物镜头吼，咱都有一个会使一个规则吼，会使转过去吼，伊就会使甲咱做即个 PCR 采检，因为即阵还佫无快速采检嘛吼，好啊，但是呢吼，阮就是尽量吼遵照伊这个嘛吼。但这个时阵吼，咱去年收了袂歹，啊，过来病人吼，较少去，啊，然后慢慢那个清悬起来的时阵吼，这指挥中心就甲阮讲啦，讲吼，其实吼，咱即马吼，这个吼量能敢若有小可较有啊啦吼，啊，恁若感觉讲吼，无伫咧同步的条件内底。但是恁医生感觉讲吼，这敢若有成哦吼，恁尽量就转来这个病院吼，咱来做安尼吼，那则袂讲吼，有时啊咱感觉怪怪吼，啊结果去的时阵无甲做吼，有一寡吼是老忙之余啦吼。结果呢吼，阮迄阵其实阮嘛是伫阮第一线伫迄个阮疫苗去专门咧看即款的有发烧啦啥物啦吼。其实阮转足侪去哦，拢叫人拍枪转来。阮去讲我感觉有需要，啊病院讲伊无需要，啊患者转来甲我回，啊讲啊你毋是叫我去。吼，啊叫我去，啊佫讲我袂使，啊无啊若要做落，还佫家己佫出钱，哦，迄几啊千箍，迄阵较贵嘛，吼，我较贵嘛。啊，我迄阵就甲迄个台北市政府，阮是甲讲诶，啊无安尼啦吼，因为吼，即个指挥中心就安尼讲啊，对毋对吼？啊，阮嘛是吼，真想要配合吼，想讲吼，有一寡人伫咧社区内底袂使吼，互伊安尼点啊走来走去吼，爱甲伊吼控制出来。OK。啊，阮是讲吼，啊无安尼参详一下吼，恁因为恁联医吼真侪间嘛，恁虽然无法度甲医学中心讲吼，比如讲心脏病，你甲讲一定爱做，但是吼，你会使甲恁的迄个市立病院来讲吼，讲啊，那我若转去吼，莫甲阮拒绝无。OK。人即马高雄就是安尼。高雄即个卫生局长是我大学的同学吼，人伊的市长甲支持。吼啊，初开始，阮迄个迄边的基层医生转去时，真侪伊嘛是拢讲甲无必要，都无需要做安尼吼。但是即马吼，因已经吼甲讲好势啊，就讲吼，若是基层的医师转过去的吼，你莫甲拒绝，你爱甲做就对了吼。因为人已经有医生判断啦吼。你开玩笑，这医生无判断，家己走去做，你即马要甲做。啊，阮以前判断过，你不爱甲阮做。哦，对毋对？啊，阮即个听到讲，啊，阮古早是咧从小甲阮装笑的。拔喙片安尼啦吼。对啊，咧从小，其实吼，我比如讲我啦吼，比如讲啊，我即马吼要出国去留学，还是讲吼我要出国去佚佗啊吼。吼3工进前的 PCR 阴性的，无我就来，我无镜头啊，啊我来挂号啊，好我讲啊我吼可能去倒去行大，啊无你甲我做者，哦你符合吧？啊做的，我再开一个证明，啊本来爱自费，啊怎么浪费去出这个钱呢 ？OK， 伊敢无想到这个代志哦，所以咱讲到这个 PCR， 其实伊是有分啦吼，你若是要去出国的，伊搁另外等于若系较贵啦吼，所以迄个部分可能无法度用到。咱头拄讲的这个，你有这个证明了，伊若要讲啊，我想说要开，你敢袂使甲拒绝 ？OK， 对不对？因为啊，我都拄好要出国，啊，我有这个代志，我来啊，你讲你不爱甲开，真歹红对无？我讲会烧嘛。你即马讲吼，大家会使去对不对？啊，到时去讲，我一工敢若开放几个尔，啊，去我不做无着，我爱个预约。啊，那医生吼，咱我医生判断过，敢讲吼，啊，甲病人家己去的，咱会差较侪。啊，比如讲后摆我就算了嘛，对不对？啊，你讲家己会使去，啊，我医生要家己判断时，
你办讲吼，你家己去医药会使做，我转去也袂使做。OK， 是啥安尼？我甲我的会员要安怎交代？这就是过去吼一冬外来吼，甲长的这个政策，恁感觉真正切心的这个所在吼。另外咱嘛要讲到吼，台北市即阵吼讲要变清零也好啦吼，还是讲吼这个咱讲吼林医师伊嘛讲到吼，清零是要付出真大这个代价啦。尤其咱嘛讲到吼，咱讲清零真正亲像这个台北市要做的，就是全面吼，你会当吼有镜头，你就讲哦，鼓励你去做，鼓励是一回事，是好的这个代志吼，就是你有镜头去做，但是要避免就讲有人是透过这款的这个方式，透早这个周医师嘛讲到，大家用着这款的这个方式去做体检哦，颠倒是拍算浪费的吼，这个部分。另外，咱要继续来看到讲吼，咱头拄讲到，这个关乎咱的这个喙炎吼，有咧日本的113万，另外咱马仔家己吼买够60几万来了吼，先做来看。疫苗进来的时候就会跟大家报告了哈，那大概也很近了。指挥中心指挥官陈时中初5记者会讲，各会有疫苗会来台湾的好消息。组织代表谢中正嘛伫人面册铺文讲，相关的文件已经传好势。初6早起，日本外务大臣茂木敏充就伫记者会当中公开宣布，第2批追加供应予台湾的 AZ 疫苗，拢总113万筒，就会伫这个月初8送出来。先般申し上げました台湾への第2弾となりますワクチンの供与につきまして、所要の準備が整いましたので、明後日、7月8日にアストラゼネカ社製ワクチン113万回分を台湾へ空輸いたします。更感谢在全球争取疫苗的时候，我们看到美国、日本都在的给我们及时雨送我们疫苗，非常感谢。第2日，台积电甲鸿海永龄基金会传出已经甲中国上海复星医药集团签署采购 BNT 疫苗。中国国台办初5发声明讲，希望台湾的民众会当量早注入疫苗。不过另外一方面，佫讲上海复星集团是台湾地区买到 BNT 疫苗唯一一个买方。佫讲已经甲海外几千个台湾的民众安排出中国国产疫苗，或者是外国的新冠疫苗，地点包括泰国、缅甸、越南等等的所在。中国在这种时候，却还要来收嘴，还要贬台湾成为地方的区，同时还在那里谈政治，这就是为什么今天台湾人民会对中国反感。我们希望我们的民间团体的这个采购可以顺利，中国政府实在是不应该去太多的指导。日本送予台湾的 AZ 疫苗113万筒，就伫要送来台湾。也那 BNT 疫苗传出上紧伫8月底9月初开学进前送来台湾。即马疫苗小连续送到位，注的对象嘛渐渐放量甲扩大当中，希望当提悬咱国内注疫苗比率。记者综合报道。是咱头讲到 AZ 这个疫苗吼，差不多够175万筒。另外咱讲到 BNT 的这个部分吼，咱看到讲吼有这个鸿海来买。台积电嘛来买吼，咱另外嘛有这个租借这个部分吼，拢总加起来1500万筒啦吼。另外咱嘛看到讲吼 ，BNT 是当租借12岁至18岁这个部分，这个部分吼12岁至18岁这个年龄层是不是嘛是真重要的？咱若国门开了吼，病毒的入来的时阵，这少年囡仔当然是足重要，因为因就较走来走去，会群聚点学校，吼，这拢是真会传来传去。虽然因若为着了，因无啥有镜头，但是伊嘛是真重要的传播的这个源头，所以大家拢咧等啦，真侪人拢咧等疫苗啦吼。嘛真侪人咧想讲，可能我若来等国产的是毋是较好？这我是感觉我一直无去看到一个真好的一个调查吼，一个真大家会当信任的调查讲。到底咱台湾偌济人是正经咧等这个疫苗 ？OK。踮咧我边啊，我定定听到大家拢直直问我当时有当时。所以即阵咱讲吼，开放这个疫苗、这个注文的这个平台，其实伊会当去做。伊讲即阵会当做一寡议员吼，虽然伊7月13才正式开放，其实伊免分这类别吼，伊若要做意向的这个调查，伊即马会当拣的是 AZ 也好，Moderna 也好。另外，你一个选项，你就放一个国产疫苗嘛。对，佫即马有一种人就是50岁以下的，根本就等佫等真久。有影。佫等足久的，伊嘛是真重要，因为即马嘛是逐工拢咧工作，敢若你共款的人，所以即款人嘛真侪人嘛是咧等讲，无我拍国产的嘛会使啊。你若互伊一个较济一个迄个选项，讲互你会当拍，虽然是即阵。佫无，好，所以我是感觉即阵来想看，咱
安怎会当较紧行到即个80%、90%的覆盖率？哦，这是较重要的代志啦。是，其实何教授讲到一个重点吼，咱即阵疫苗注文的这个平台若落去吼，咱虽然即阵来 AZ 也好，另外咱讲 Moderna 好啦，其实咱讲这个比例 Moderna 是济啊，但是咱讲比例有的人嘛是要注国产的，可能会当透过这个平台吼，咱搁先找观众朋友来看讲吼，这个疫苗注文的这个平台，东方所开发的到底安怎用，先做来看。国内新冠疫苗小连续送来台湾，要安怎分配甲注疫苗，一直引发各界讨论。由东方政委设计的新冠疫苗注文的系统，初六早起10点到初7下晡5点，好多伫金门、马祖、澎湖第9类甲第10类的民众去办注文注疫苗。在金马澎是已经达到这个启动条件，他们的9类都已经在施打了。你的户籍地是在金马澎，或者虽然你的户籍地是在台湾本岛，但是你是实际上是居住在金马澎的朋友都可以来进行登记。东方表示，注文的系统是要取代纸本人名册，只要第1类至第8类的人注疫苗的比率有够额，就会启动这个预约的平台。上紧7月13就有机会会当注文，开放予第9类，也就是18岁至64岁，带有高风险疾病、罕见疾病或者是重大伤病的人，也有第10类50岁至64岁的人来做注文。系统的流程分做4步，头起先是意愿的注文，接落来是1922的专线会发简讯，予登记有意愿注射的人。注文了后，民众就会当经未来1礼拜要去倒位注疫苗，也有注射的时段，上尾就是注疫苗。只要您是在9类、10类的定义里面，那你就可以来登记。我们目前名单只排除打完2剂的，所以你的第2剂的意愿也可以来这边表达。民众意愿的登记结束了后，若是有符合预约资格的人，就会收到简讯。民众会当去1922的网站，或者是用健保快易通，选择希望注射的地点或者是时段。若无读卡机操作无方便，嘛会当摕健保卡去超商、药局、卫生所插卡来注文。若要修改注射的地点或者是时间，嘛拢会当做修改。若是注文了后无去注，就要延后再个注文。如果那一天你完全都没有办法到的话，那就会变成是你要等再下1周才能预约，再下1周才能施打。因若疫苗预约系统开放了后，3个等有慢性病的民众敢会当注？指挥中心表示，有纳入第9类高风险慢性病的病人，包括糖尿病、大块、高血压等的疾病。患者过去1年捌去病院，主要的诊断若有拄则讲到的病史，就会当使用预约的平台来注文注疫苗。记者综合报道。是咱头头看到讲吼，第9类会当来去开放吼，第10类是这个50岁至65岁这个部分吼，啊，咱是讲第9类是有一寡这个慢性病也是高风险族群的这个部分啦吼，所以咱看到讲吼，有的这个教授嘛有咧讲吼，65岁以下吼有较大块的啦吼，是这个3个的这个族群，另外有的人是讲吼，考虑到这个高风险的这个职业，另外就是讲吼，这个 AZ 若真正无人去做的时阵，开放吼青少年朋友甲壮年的这个朋友来先去做啦吼。律师安怎来看讲吼，咱这个注文平台吼，咱嘛讲到，其实会使甲吼，咱可能有的这个疫苗先甲写去登记一个意愿吼，啊，另外就是对象的这个部分。那咱们要做的时阵，咱头先讲到吼，这个未来可能1礼拜注一个品牌吼，这当然是可能就讲保存的这个问题，但是会造成讲咱的涵盖率可能佫会降低的问题。当然你也疫苗有够，当然是互伊选择愈侪，大家会当去注的方式会愈侪吼。大家包括讲家己可能对一类会当去注的。机会嘛愈大，是。当然，不管是陈教授还是黄医师，其实因两位出发的点，其实拢是针对这个高风险的部分啦。不管因为你有慢性病3个月部分，还是讲因为你是得职业，你即马职业你有咧高风险的部分，你职业高风险的部分，伫即马现主是咧做，就开始有一寡已经咱放入内底啊，吼。包括咱医护人员，包括即马外送的这些人员，包括这些记者朋友，还是讲这些在做老师的吼咧。啊，是咧带囡仔，对，带囡仔，这其实拢有放入去啊。吼，所以过来就是针对这18岁到64岁这，吼，这有可能你本身有一寡慢性病。啊，问题是即摆慢性病定义啊，吼，就是讲到底你要什么款的病，你要甲定义做慢性病。第二个就是讲，你是毋是一定要有去病院看过有这记录，伊才会当算家己有慢性病。其实伫台湾足侪吼，伊家己有慢性病，家己嘛知影，伊高血压无。啊，伊忙无咧看病吼，有的人是因为保险的关系，保险讲你几档内袂当有这个记录嘛，所以伊拢家己去药局买药啊。啊，有的甚至根本拢无管伊的。了解。啊，所以保险阵拢交这个，伊拢无慢性病。啊，你若拄着这个时阵讲，即摆会当注疫苗阵，伊就开始甲你交啊，我做者慢性病。
哦，所以这变一个问题啊，有可能你政府咧按算这个人数，就有可能到时会中量出来。嘿，你有可能压缩到本来有可能伊摆伫后壁这类的人，有可能当住着时间，拢会去影响到。是。哦，所以对阮来讲，当然就是讲，政府要去掠，当然咱希望讲，一般的民众当然你也真正有慢性病，希望咱紧去住。哦，啊，当然咱嘛希望讲，你也真正无的，哦，你算较健康的，会当生活较慢性病的人，会当尽量去住满。其实对你来讲，后壁疫苗一直慢慢就拢有来，有到会，吼，其实无量你住着会比你按算要住的搁较好，拢有机会啊，所以无需要急要去共抢，或者较风险较悬的人拢先住着较好。OK， 其实啊，吼，咱头拄嘛讲着吼，这个1922吼.gov.tw 吼，这是咱讲吼疫苗注文的这部分。有的人吼，若是无法度吼，家己用这个手机啊，还是讲吼去注文的这个话，其实你去这个超市、超商，拢会当去注文吼。啊，有一寡这个士大人袂晓用吼，请你的这个囝儿逝世，拜托帮伊用一下吼。今仔我就把阮爸爸吼先议员登记一下吼，伊应该是符合着吼这。第10类的这个民众，虽然咱讲吼7月13才正式开始，但是今日陈市长嘛讲吼，今日安尼去注文的人已经超过80万啦吼，表示大家的这个意愿拢真悬啦吼。另外咱讲到吼，这个有一寡这个数量注文你都一定注会到啦吼，但是咱讲真正这个大问题也伫咧这个后壁啦吼，就是讲这个规个这个涵盖率也好，也是讲这个咱讲吼，这第几类。注文的人真正会当去注到，其实有一个大重点，就是咱的这个疫苗有够货啊，无够货啦吼。咱本地看到讲吼，指挥中心讲，伫咧8月时阵有1000万单吼，所以咱即阵若是甲咱讲这个日本的疫苗来，够咱家己买，安尼已经700万单，应该是吼差不多无问题吼。但是可能伫咧买手的遮国产的疫苗，头拄仔这个何教授嘛讲到，会当接起来无，还是讲 BNT 会当入来无吼，这是一个大重点。上尾咱请教这个就医师啦，安怎来看讲，伫咧国产，也佫有咱讲 BNT 入来这个部分吼，拢是无确定性。这个部分指挥中心安怎来按算？其实吼，这个头拄仔主持人讲到一个重点啦，伊袂当按算的，吼，敢若会使想尔。咱即摆现处是伫咧手中，要安怎去甲处理完，这才是上重要的代志吼。咱头拄有讲过，讲吼，有的人以 A 为主嘛吼，因为顶个注到尾的时阵吼，咱咧大型的迄个注射站嘛吼，变做讲一寡医护人员伫遐，无人来注。规个拢咱要浪费时间。即摆摩登来的时阵，佫大家佫较踊跃啦吼。其实吼，咱要注这预防针吼，毋是讲干那要注这，可能要注足久的呢。咱若讲吼，定来讲吼，一定要踮咧大型的这个注射站去做吼，会有问题啦吼。像讲头拄刘医师讲，咱伫迄个科教馆迄吼，比如讲，咱即摆是个什么书记外送员迄，因可能就是来做的意愿会较悬。是。吼，因就是注册了来做的意愿较悬，会使用这个方式。你若讲吼是这个老大人，还是讲吼迄个有诶，你刚才讲过其他种类的人吼，其实吼，阮伫咧诊所咧做有一个好处。好，我今仔你来做嘛，来做的时阵我就甲你做，无人来做的时阵我就看病。我就是永远我都会踮仔咧吼，即运作即个我的迄个医疗系统。你即摆若毋是讲，即摆是因为讲吼，咱的医疗系统大病伊拢降载。吼，伊拢迄个人，迄门诊拢甲减少，遮个人出来会使去支援遮个注射站，会使去做遮个采检中心。你有永远安尼无？遐需要开刀的人，即摆等2个月啊，吼，会使佫等落去无？吼，总有一天咱的医疗爱恢复正常嘛。你医疗若要恢复正常啦，是不是？遮大型的这注射站，伊有法度安尼维持落去。所以吼，阮顶届阮就一直咧，咱吼迄个差不多在5月中以前吼，指挥中心一定不爱互诊所去做，因为即摆做到下叫，初开始台北市吼，因为好心肝的事件一个吼，所以突出我才开始做。做了，即摆你看全国几行迄个关钱的人，拢已经开始迄诊所咧做啊。迄就是讲吼，你即摆吼愈做点愈好啦。即摆其实逐个大型的注射站嘛做了袂歹，吼，都冲了真侪。但是咱这要做偌久？咱要已经要做半年，做到年底，还是做到当时要达到？咱的病院敢要搁运作？是，所以这吼一定爱吼有考虑一寡，比如讲，咱若是有做册吼，还是讲吼会使伫迄个大型注射站的吼，咱莫开伤多，就是伫遐集中控制。若是即款懒散的吼，我今仔日来，我都反正我就来诊所上班咧，吼，你来10个我就住来10个嘛，吼，一罐会使比如讲住偌济人嘛，吼，若有一寡针剂吼，我有一寡迄个一寡预约的人，咱再甲住的，是，安尼较有一个迄个春救地的啦吼，则袂讲我看讲吼，即摆摩登啊，虽然吼逐个预约吼
来注下迄个达成率真悬哦。是，但是迄台中真低呢。是，迄台中这个医护人员比这个人较侪。对，拢伫遐咧算手机啊。嘿，对，啊，逐个吼，真侪人拢真热心。其实吼，我知影台中吼，真侪注射站吼是诊所去包的。伊包的吼，伊甲包落来了吼，伊家己啊款物件去。其实有时会了钱呢。吼啊！但是伊若伫咧是诊所的时候，伊要安尼一直吼，甲即个运作落去的时阵，伊会使做伊本来的业务啊，照顾着本来的迄个病人。啊，无你想讲即马病院啦吼，安尼做，即马是袂歹哦吼。但是要考虑讲吼，即个吼爱固定落去，你要安怎吼固定落去一直做？因为以前吼，咱吼本来要做600万剂的即个吼，迄个流感疫苗的时阵吼，迄个吼8成是喺诊所做。是。吼啊，有时啊是讲啊，里长叫吼，啊，阮去做安尼。所以嘛是爱回归正常化。定是人相欠债，到大海也袂清。爱相信，咱一定会搁见面。雨会来，天会开，梦才做一半，搁经一时，等咱相会。我请你。还平安哦，部长。